项目的装机容量呢是250兆瓦，占地面积是7650亩，设计年发电量是4.2亿千瓦时。这个项目建成以后呢，每年可节约标煤13.71万吨，减少二氧化碳排放37.84万吨，减少氮氧化物排放80.4吨。我们这个采用的是光伏板加草方格的这个制沙模式。光伏板的主要作用呢是降低风速，草方格呢种植以后呢，它能减少这个地表的沙流动，然后呢防止这个桩基础下面这个沙呢被带走，这样呢就不会影响我们这个桩基础的稳定性。在减少沙流动的同时呢，它也会减少这个沙尘呢浮在这个光伏板的表面，影响这个发电效率。